雄新乐街上银楼多，是有名的银楼街。这家新开店不卖珠宝，而是卖鱼料理。餐厅没有冷气，座位摆在吧台前。台前冰柜里很多新鲜鱼肉，后方一排冷冻冰箱，里头有各种鱼或海鲜。老板说他是东港人，之前专门帮高档餐厅挑鱼送鱼。店里没有菜单，吃什么由老板介绍。老板端出一锅卤黑尾鱼尾巴说，这很有胶质，原本凝结得像果冻一样的酱汁，经加热后传来阵阵的香气。卤黑尾鱼尾巴上桌，整块鱼肉很有厚度，上头还有几片牛蒡，原来这道是加了昆布牛蒡慢卤而成。鱼肉质地扎实有弹性，鱼香丰厚。看看这块，老板说这是胶原蛋白，入口滑溜软黏，吸饱咸干酱汁，吃起来很够味。另外，肉色偏白的牛奶鱼，老板以炙烧处理，表面烧出油香，里头软嫩，鱼味鲜明，也还不错。老板最后还请我喝了一碗南瓜鱼头汤，黄澄澄的汤汁充满南瓜的香甜。汤里的鱼肉不多，但带胶质的嫩 Q 口感，吃起来很过瘾。银楼街里的这家鱼店虽然消费不便宜，但味道还真是不错。宋新闻高雄报道。